一家三口比赛画花，爸爸画的花，你认识爸爸画的这种花吗？哇，好美呀！妈妈双手画的花，你觉得哪边的更好看一些呢？你知道历史上哪个人跑得最快吗？为什么呢？我画的花，我先来起个草稿，你看看会给你惊喜不？日加一笔能变成什么字呢？猜出来两个以上的都是学霸哟，猜出来三个以上的都是学神了。你在班里是不是也是佼佼者呢？厉害了。蝎子和螃蟹玩猜拳，为什么猜了一天也没有分出胜负呢？我的花快画完了，你觉得我画得怎么样呢？爸爸妈妈和我，给我们三个排一下名次吧。觉得爸爸画得好的扣一，妈妈画得好的扣二，我的扣三。看看我们三个谁的票数最多吧。